现在我们必须要穿上这样的衣服，鞋上要扎得紧。今天呢，我们全面进行搜排。现场对重点区域进行了采样。这个部队第一次大规模的进入。连续几天来，天津的温度都比较高。现在的闻上去特别难受。 特别刺鼻，辛苦一些了。现在的区域进行迅速的排查，看还有没有幸存的人员。暂时在方圆，戴上这样的防毒面具之后，下一步主要的就是进行了这个现场的清理。现在都变得非常的困难，我想要对这个地方进行取样，要进一步的快。 对爆炸区现场的中心位置，除了一些确实不能进入的区域外，现场进行了搜排，并对土壤样本和空气样本进行了采样。走起来困难，干起活来更为艰苦。现在已经接近中午，温度就更高了。200米的范围之内并没有找到任何的人员，现在他们要进行的工作就是。